欢迎回来，让我带你吃，带你玩。今天我们要去司马库斯体验这个上帝的部落，一直很有兴趣要去，只是从来没有机会，不知道这次有没有机会看到樱花。第一站抵达西罗休息站，今天我们坐的是这台宾士的九人座，到司马库斯好像五个多小时吧。哎，我们现在在前往司马库斯的路上，今天坐九人座的车子。我要等登机。你很专业，你戴这个金针，一定要的，看起来超舒服的。睡眠是我最重要的事情。可以借我睡一下吗？我们今天是坐宾士哦，包车的司机大哥人很好，就要想搭飞机的那个地方。他只跟我讲说他是当军官的故事，但不错。然后就是主要是我一个朋友安排的，所以我其实我也不太了解他是怎么安排。然后我们就边玩边介绍司马库斯，如果当然司马库斯就是。两天应该就够，可是我们还要拉去镇西堡，他说镇西堡要三天，他说我们这样排太累。上我们还有两个口味，一个是 Rokuten 的热天，一个是什么皇冠的。好像是皇冠的，如果我没记错。大家如果要吃蛋黄派，请认明热天的。我想要吃这个好久了。没有，你要先抖啊。美食节目不是都会抖这个蛋黄派有什么好抖？它不是红吗？难道是抖要抖是不是？到内外老街了。这个天气也太热了吧，我还穿那么多。我们先去吃午餐，我对今天的行程完全是一无所知，所以等一下要干嘛我也都不知道，我们就顺顺的走下去吧。对对对，有优惠，有优惠就好。这应该就是在开车，结果在内湾老街只买了一个大肠，简单吃一下，上司马库斯吧。一路上不知道还要多久。我刚刚突然搞懂了一件事，我刚刚吃那个大肠其实不是我们的午餐，我们现在要去这什么马尔库蜜月凌云阁鱼老集合吃午餐。我们现在是要去吃午餐的部分，吃完午餐才会去镇西堡。我们今天也不会到司马库斯，我们会去柴博观光果园，再去镇西堡。今天没有到司马库斯，司马库斯是明天的。现在来要上镇西堡还是要上山吗？要就是要上山的最后一站买物资，因为我们明天中午午餐是要自理。结果我也不知道买什么，买了一个面包，明天如果在路上饿到的话可以吃，因为我上山之前其实都卖完了。鱼老铁马驿站就这样子扣扣扣了一个小时上来。鱼老臭豆腐，开车的大哥说这些很好吃。鱼老的臭豆腐上面撒那个是海苔，而不是是葱。它里面很扎实，台式的好看。好多汁啊，感觉像是用低温下去炸的臭豆腐，里面跟外面都差不多嫩，很好吃啊，可是真的蛮臭的。这一份多少钱啊？60。哇，这山上卖这个价钱蛮。这个是确诊试用臭豆腐，能让你自己知道确诊人后的鼻子好了没？咬下去那个汁直接喷出来，喷在你嘴巴里，很好吃。吃完了臭豆腐，我以为这是午餐，结果还是不是，我们要去吃午餐。我一路上都以为那一边那一餐是午餐，结果到现在吃完了臭豆腐还没到吃午餐。我们现在在鱼老，我们等一下再上去到镇西堡，应该还在一个多小时吧。坐车真的是超糗的，一上车就很想睡觉，一直处于没有精神的状态，超级软烂的。接下来要来吃午餐了，凌云阁面对山的一间餐厅，还蛮漂亮的。某种麻酱小黄瓜肉很晕饿，还有麻糕香肠，很大一片的扁豆。嗯，那扁豆很好吃啊。好甜。对啊，不知道为什么就觉得很甜。冰酿番茄，它这个是有去过皮的呢。我不介意那个，我不会再说味道。你知道他说什么吗？男衣橱的，这是阿妈同学的味道。有餐厅看出去的风景就是这样，哇！你如果坐在窗边吃饭，看出去这个美景也是一个享受啊。这间长云阁的东西感觉都还蛮新鲜，蛮好吃的。他们的鱼跟他们的肉，还有
还有菜不新鲜。只是我不知道他是不是在要去司马库斯的路上，有兴趣可以查查看。凌云阁啦，不唱云阁啦，我是讲错。就在山坡上的一间小餐厅，里面位置没有很多。又下车了，再上车真的是直接像直接就去了，超容易，一上车就就去睡着了，然后下车就一样子迷迷糊糊的。哦，我们现在要去哪里我也不知道，我研究一下这边是哪里。糟糕了，今天的影片感觉会很荒唐，一路上昏昏欲睡，然后在做什么事我都不知道。我们就这样晃啊晃，晃到现在在新竹，很久没有这样做这种九人座出来玩，完全不知道发生什么事。我比较习惯开车，所以一路上对景点、对路线在干嘛我都不知道。现在好像要去一个叫军舰岩的地方，哦，在车上这样睡真的是超迷糊的，完全没有任何方向，一下车就超漂亮的哎，超级漂亮的哎，这个风景不行哎，超级漂亮的。军舰岩，哇，看一下，画的是一个军舰岩步道，一路走到步道的终点。在这边听这个流水声，超级疗愈的，有够放松。去采蒲，结果晃啊晃又上车了。那边是军舰岩，是司机推荐的一个景点而已。结果我们现在在路边停车，要找樱花，结果全部都是枯的，没有一颗有开。哎，可爱的阿妈，没有开的樱花。那边的，那个是桃花。那是桃花的味道吗？有啊，好香哦。没有闻到，没有闻到的，鼻子回去要塞一下了。一罐，我闻起来感觉都不是很低。OK， 谢谢。有点可以，他录得到，最好。可以，我回去回给你看。好，好，好。暖暖的，而且暖暖的啦。对。好，这个叫什么名字啊？桃花酿，水蜜桃。收到了红哥，一天到晚红哥。哦，很好喝，而且它喝起来稠稠的，一点点的酒味。谢谢奶奶请我们喝桃花酿。晚上就刚好这边了，就旁边而已啦，很近啦。以前他没有猜到跟我奶奶去猜。阿姨谢谢，阿姨拜拜，谢谢你的酒，谢谢啦。阿姨人超好的，请我们喝了一大堆的桃花酿，喝起来很像美酒，还有水蜜桃的香味。现在喝起来身体暖暖的，又更想睡了。这一次我们一共用两台九人座的休旅车。带我们上这个司马库斯跟镇西堡。现在我有点醉，刚刚喝完阿姨那个桃花酿，看在上摇摇摇，真的超醉的。哦，然后这张又很著名，现在超贵。停在路边有一间咖啡厅，叫做日日春民宿。大家停在这边好像可以点咖啡。旁边进来就是这个新光国小，这国小的小朋友也过得太快乐了吧？它旁边就是一片大森林，哎，这样子呼吸着新鲜空气。超漂亮的一间国小，哇，在这边应该读书很快乐。坚实乡星光国小，这个校区实在是太舒服了，旁边就是一座森林，而且这个气温超舒服，现在大概是15-16度左右吧，17-18。车子这样子晃晃晃，然后刚刚喝了酒，一路上我几乎都不知道我在干嘛，我连在拍什么都不知道。前面那个比较荒唐一点，有人开枪了。现在意识总好清楚一点，4点左右了。等一下应该就是去我们今天晚上住的民宿，叫做共享山庄。原本上山之前还想说会很冷，结果还好，今天天气超好。上车了，旁边来。哇塞，这次就有了啦。
抵达了今天的民宿，好像叫做共享山庄吧。好，我们先进去放行李。我们住的就是这间人家家对面的一个像是组合屋的房子。今天晚上的房间四人房，它的床还蛮大一张的，而且很新哎，而且是 Playboy 的床单，床蛮软的，还蛮舒服的。又像是在自己的家院子外面盖的一个加盖的铁皮屋。这是另外一间双人房，哦，还有个小沙发哎，蛮舒适的，大床，该有的都有，还有热水壶。只是他们这边要自己带毛巾跟浴巾，他们是没有提供的，友善环境，好不好？这就是我们在外面搭的一个四人房跟双人房。厕所蛮特别的，不知道为什么马桶高了一阶啊，其实应有的都有了，他也还有给你洗发精跟沐浴乳，水也还蛮大的，而且还蛮热的哦。共享山庄木槐树咖啡，这就是我们今天住的民宿。这个地方真的是很像一个小部落小社区，超 chill 的。这个气温大概9-10度，非常的舒适啊。我们等一下待一下就去吃饭，非常清幽的一个部落。只是我现在在哪里，我自己也不太清楚。怎么会这样？车子载了就到了，现在在外面散步。他这边好像就是一个部落，然后有人把自己的家改装成这个，可以让想要去司马库斯的民众在这边住。实在是太暗了，明天早上再带大家看一下白天这边的样子。现在走去吃我们的晚餐，就在民宿下来的旁边一小段路而已，不知道是什么样的餐厅。谢谢谢谢，彰化的小美布丁蛋糕，哇，很美嘞！我刚有吃一块，很香的，嗯，巧克力布丁蛋糕，巧克力超重的，要抖吗？要抖，像这样，小美布丁蛋糕专卖店，嗯，蛮好吃的，巧克力口味的，还有提供一台饮水机，主要就是没有提供的是一些比较。一次性的备品啊，牙刷、毛巾、浴巾，这些都是要自己带的。然后刚刚看是有吹风机的，这边好像是一个教会，很像整个社区这样子共生的感觉。然后小朋友吃饱饭后就会在这个教会前面运动，还蛮温馨的一个社区部落。他们提供的晚餐吃的其实还蛮不错的，有菜有肉，而且都是热菜热汤，我觉得很棒，汤非常的热，在山上能吃到这样子的东西真的是没什么好闲的。现在是7:30，我们明天早上5:30要起床，那我们就看等一下还有什么再跟大家分享了。大家晚安啦，拜拜。大家早安，现在是6:00，我们要上学司马库斯。这里晚上的气温不是盖的，非常的冷，一条被子可能都还不够，建议带一点外套上来，你可以抱着再盖被子。车子来了，上去不知道还要多久，应该不会太久，半个小时左右吧。等一下再跟大家讲，我们就出发司马库斯吧。你上有事，我们的团员们下去帮忙清除路障、落石。是有石头还是有树木？石头，刚他们搬一颗超大颗的石头。太帅了！这里要小心，这里很多落石。跟大家推荐一款铝晕丁晕车药，我就是吃了这个药之后，在车一上车就会超级想睡，只要它开始摇，你就会很想睡觉，然后一路到晚上都浑浑噩噩的。这个，嗯，试试看。进到司马库斯里面了，结果刚刚在车上咚咚咚就睡着了，我们也没有拍到入口那个欢迎上帝的部落那个。哇，现在是早上7:00，我们坐了1个小时的车上了，天气超好的，只是气温还是蛮低的。后面整个超级壮观的。超漂亮哎！第一次到这边，真的是不错。等一下就走走看他们这边的步道，好像是巨木群登山口。Thank you.
路上真的超级美，这山景，然后云雾缭绕，只是可惜它这些樱花树都还没开。现在是1月15号，可能要再过一个礼拜才会再开，可惜这次没有机会看到樱花了。我想这个光也太漂亮了，巨木登山步道，单程5000，登山口，全长4至5个小时。这一段真的超漂亮的，我们现在是早上8点了，超级漂亮，完全是另外一个境界，跟普通的山完全不一样，气氛很舒服，虫鸣鸟叫安安静静的，还有点流水声，超大的瀑布哎，超级疗愈的声音。哇，巨木步道 ，OK， 有。导游说，我们在10点的时候一定要回程，不管走到哪里，10点一定要往回走，因为我们1点要下山。司马库斯上山跟下山都有管制的时间。台湾萧楠，超大一棵的，哇，它可以用20几年呢，而且有特殊的香气，感觉跟快木一样，胖胖。1.7K 的山中厕所，来参观一下这边厕所，这是一个休息点啊。1.7K， 在这个地方上厕所，也太爽了吧！苦提加棒晒可以当跨红根，哇，其实蛮干净的，该有的都有。男生的小便斗，看出去的风景，哇，看这这边棒了，够爽哎。落石区这边好像不能久留，不要再走往前走了，这边看出去。哇塞，太遥远了吧，有够漂亮的，感觉是可以摆一张椅子在这边坐，可以在这边发呆一整天。碎石坡，请勿拍照停留，赶快过去。哇，这样累，不是开玩笑。紧张，很紧张耶！这个我们不知道能走到多远，现在还在2K 不到 ，OK 了。整片两边都是樱花树，但是都是没有开的，可惜。如果这边开了一个樱花隧道，多漂亮啊！3.5K 了。哈哈，我看现在是9点半了，我们到神木区恐怕就要回头了。它只有前半段会是晒着太阳，后面几乎都是走在树林里面，其实不太会热，真的走起来就开始热了。我们7点多开始走，现在9点多已经可能要来脱个外套了。600年，好大一只哎，黄山巨木，哇，越来越大块，后面的树都越来越大只。继续往我们神木区走，我们剩下10分钟，总不能没看到神木吧？来都来了，5号巨木，蝙蝠，应该是这只吧？哇，满满到处都是神木。7号巨木，每次都会比粗的。一路上哦，我们到5K 了，走完了，等一下我拍一下。8号巨木，1500年，太巨了吧！哇塞！一连串的赶路，我们刚刚在神木区那边已经10点出头了。那我们导游是跟我们说10点就要回程，所以我们就赶快加紧脚步。踏上回程的路，现在已经过了 2.5K 了吧，才11点，应该时间是蛮充足的。它这个步道其实没有很难，然后也没有很远，总共才 5K， 来回 10K， 走起来大概4-5个小时差不多了。我们8点半9点开始走的，那回去大概是12点，
整个步道很轻松很舒服，太阳也没有很大，风这样吹，沿途的风景都很漂亮，蛮适合新手来，不用太担心，算是很轻量级的一个步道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暂停脚步，赶回我们的入口，再看一次这边漂亮的风景。对啊，这一段真的很漂亮，这个泥巴哦，太恶了吧，水屁声，超恶心的哦，这一段超级湿，踩下去整个都不吱不吱。回到巨木登山口了啊，五 K 十 K， 走吧。走回来这个登山路口了，累死了，现在是12:20。其实5K 这样来回10K 也不容易嘞，坐下来是蛮累的。但是看到很多应该是坐在这边的，都是轻装去走，没有背东西。啊，这个天气非常的好，大家可能还是要看一下气温，穿衣服，洋葱式穿法，登山杖就看自己。啊，舒服，完成了。视频屋进来，这边有卖一些零食。巧克力、饼干、糖果，大家如果没有带东西，可以在这边补给。饮料也都有，啊，跟一些纪念品的。司马库斯我觉得是一个还蛮适合来走路的地方，风景非常漂亮，一年四季应该都还蛮适合的，每个季节都有不一样的风景。推荐大家来走走看，一日游可能会比较累，推荐再住一天，那你可能就住在镇西堡，因为听说司马库斯这边的住宿不是很好抢。对，用抢的。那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帮我点个订阅，点个赞。那我们就下一集再见喽，大家拜拜。下山啊，司马库斯一路平安，我们下次有机会再见了。